我闪了，他还躲我啊！我操！哦，牛逼！那傻兄子。弟，这小雷子。楼上。这没排到他，哟，四十血，差点被震死。我看见那颗雷了，躲着的。牛逼！躲着这颗雷了。出现，房东张三啊！我靠，这是干嘛？有什么梗？慢慢慢。是小帅，这叫不打，你可是知道，贱人，真的。